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2月3号，有一段时间没有给大家比特币期货操作的建议。记得上一次是在1月18号，也就是这一个高位的位置，当时是希望朋友们，你如果真的没有在做多比特币，可以去观察一下它还有没有可能压回$20,300，也就是这一根 K 线的低点。你可以去回顾那一天的视频哦，不然今天视频来跟大家聊一下，昨天美股科技指数是大涨，但是比特币现在在高档是不涨，反而收了这么大的一个量的，到底是什么原因？有4个知识点，等下来跟大家聊，以及今天想跟大家讲一下整个中线的买点，我也是判断了有一段时间，目前应该是在举行震荡，高点都是不适宜去做追加的动作，因为上一次美联储只加息50个基点的时候，这边是有一个矩形，上去是陷阱，希望朋友们不要在18000的位置去追，你应该去观察有没有可能再压回，当时是在这个低点，希望朋友们你也可以买，就是这整个区间。那我今天想跟大家聊一下，如果看这个矩形，它这个矩形有没有可能就类似这个矩形，上去放陷阱，然后下去放陷阱，这个位置那有没有可能现在这个位置是陷阱，它下面破位的位置也是讲了有一段时间，整个中线的买点你应该去观察它矩形有没有可能破位，才是整个中线的买点。那$20,800的这个位置是有2个技术知识点，等下来跟大家讲啊。当然我个人 15K 16K 抄底的多单，目前还是选择继续报。复盘之前可以对我们的 YouTube， 也可以我们邀请链接注册交易啊，或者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ord 社群，上面有程序交易的买卖信号。我们先来看一下昨天它为什么不涨，其实有4个原因啊。一个是空间是涨高了，这是很简单的一个目测方法。那第二个观点是美元指数，记得在周线里面114的高位，当时是有给大家猜中过一次啊，因为它是连接整个大长线美元的周线，这个位置是在05年至06年的几个低点位置，周线里面连起来的一条倾斜的压力线，它是在这一个位置是在哪一年？09年的这2个高点是压力过不去，后面是下去，然后这个位置是在15年的高点，压力也过不去，后面是下去，这个位置是在16年12月份的高点，压力也是过不去，然后这一次114就是在这个位置过不去，一路崩盘下来，当时趋势都已经走成空头的趋势，在15000、16000、17000、18000、19000、20000，天天在跟大家唱多比特币，就是美元指数在走空头啊。那到现在的话，整个空头的走势最近开始有一点好像不肯跌哦，因为每次看到美元指数都是在周线里面收十字线，说明什么原因？就是它这个位置有可能方向很焦灼，它不一定会下跌，也是说明可能下方是有支撑位。那我们可以观察一下昨天日线 K 线的一个收盘，感觉这个位置有一点类似插入线啊，已经插入一半，而且周线里面它虽然还在20下方，但是现在有一个金叉，我是在猜测有没有可能就类似前面有跟大家讲过一段时间，如果美元指数周线里面会有一个反弹的空间，不排除比特币整个中线，也是我一直在猜测的，有可能它目前会区间震荡。那另外还有第3个原因，也就是它这一个 KD 指标目前是在背离的结构，因为这几天的高点穿过这个高点的时候，指标是跟不上来，这也是第3个原因。当然背离，我的观点是不是让你真的在这个位置就去做空，因为高点就这整个区间也是天天跟大家讲，你如果真的有在看程序交易的信号，有高点或是有高点，程序有给出来，空单也是要尽量短，因为背离的位置也要看空间，这个空间就看个人的理解，整个长线的空间其实才涨了40%，然后背离，我个人的一个观点就是要怎么去对待。首先也有一点就是背离的位置是不适宜去做追加的，我们就尽量不要去追吧。那另外还有一个观点，也就是昨天在 Discord 社群上面有给大家发的这一个建议啊，我们可以观察一下比特币4个小时，它是筹线是测了2次60MA， 那不排除目前整个中线的趋势它就是横向的，你如果要搞短线也是要低吸为主，是不适宜去做追加，因为昨天也可以观察一下，昨天也是在冲高后面是有压回，主要就是前面已经开始测这一个
丝绸线的60MA。那我之前不是有跟大家讲过，如果它在4个小时里面开始看到连续的测试这一个60MA 的情况下，有可能是说明趋势是从之前的上升的趋势开始走成一个横向整理震荡的一个趋势。我们也可以观察一下前面的几个位置，不是有跟大家讲空翻的趋势也是这样子，从 FTX 交易所危机爆发后面是一路都是空翻的趋势，但是在这个位置就不同了，它开始测60的一个丝绸线，后面是这个位置一根突破，趋势就变了，它是走成一个相对是整个中线是一个上升的趋势，还会有50个基点加息的高点，跟现在的位置也是一样。我们可以观察一下整个日线在形态里面很明显的观察它一波上升的趋势，在这个位置只加息25个基点，就类似在这个位置一波上升的走势，只加息50个基点。那如果它举行整理到位，时间我现在还不确定啊。如果整理1个月或者是2个月，它有没有可能去挖坑来到$20,800的附近？我想跟大家讲一下，万一它这个举行整理到位，破了这个举行了，那你目测举行破位下方一个等级，有可能目标会不会在$20,800附近？画的不是很标准啊。那这个位置还有一个支持点，也就是从这个低点到这个高档位置回撤的0.382的位置是在$20,800附近。还有一个重点，我们可以目测一下，当时这一根 K 线不是突破了整个底部的区间，这边有一个 N 型出来 ，N 型出来，这边是不是一个矩形？矩形整理到位上去，美联储只加息50个基点。那我希望朋友们不要去追，因为矩形我估计有可能会有陷阱，因为当时这个位置确实压力也是非常的重了，时间不够下去，我们目测观察一下，它这个支撑位是在踩哪一个位置？就是踩这个矩形之前的这一根 K 线的低档位置，画过去观察一下，是不是在撑这个位置？所以我的观点是，判断整个中线，如果这边是在区间震荡，很标准的一根 K 线，这一根 K 线就类似这个矩形的这一根 K 线。如果矩形整理到位，它真的要往下去，这是中线要防的一点啊，要备着一些资金去等这种位置。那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就是这一根 K 线的低档位置，其实也是很接近$20,800附近啊，就这个位置，我是感觉很像这个位置。如果真的是同一个主力，它整个中线或者是整理到位以后，有没有可能类似这种穿头破脚？破脚其实不是真的破脚，整理到位会再上去。所以我的观点，有没有可能来到这个位置？大家细心去留意一下。那另外短线，我的观点是这样子，它这边现在一个大量，你如果是短线的朋友，尽量去观察一下。如果还要强势上去，前提是这个低点可不能破，而且4个小时里面，如果看裸 K， 很明显的观察一下，这边感觉是有一个倒过来的门神的结构，就类似一个倒过来的塔形，2根 K 线在呼应啊。然后我们来聊一下这个狗狗币啊，狗狗币箱体震荡，现在是又回了下来，而且现在整个量能也是在缩，确实判断也不一定会准。本来是看能不能在这个上箱体里面，那昨天有提到，如果收盘回到这个箱体里面，我的观点是，我们尽量观察，有可能整个中线就类似跟大家讲的有一段时间。周线的时间还是不够啊。当时20年这一根 K 线起来之后，这边是整理了17根，后面是这个上去以后，现在整理了12根左右啊。或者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其实这2天它有背离哦，就是一直在涨，一直在涨，一直在涨，涨上去也是有背离哦。你尽量如果有压回的话，再观察一下20MA会不会是一个支撑位，如果这个位置撑不住，下一次就观察60MA会不会撑，因为60MA确实。明天开始去掉这一根、1根、2根、3根、4根、5根、6根，现在只剩6到7根左右，会来到这个位置。不然的话，现货我是选择继续抱啊，就是期货如果要操作一个点位，上一次我个人是在这个位置也是被洗掉啊。那最近如果前面在 0.084 有做对的一些多单，你也可以观察一下，看不要破10MA 或者20MA。另外想跟大家聊一下以太坊，其实也是不能追哦，已经讲了有一段时间，1700这个是很重的压力位哦，可以看一下裸 K 嘛，也就是上一次
这个位置是在22年的5月份左右，这边是一个下降三角的这个低档的位置，是很重的一个压力区，整个区间全部都是压力，所以估计目前还是在震荡，最后还是一样可以点我们的 YouTube。